外一个没有怎么样，但是跟他们在一起有另外一个歌手叫做王默剧，中伤，然后就再也没有出来。后来挂了，最后那场就挂了。在小港，所以就是好，所以后面再衍生出来的那种两个那种美声对唱，真的潘越云跟齐豫。那梦田真的要两个女生唱，对，我很推荐你们去听内举不必情，对，然后姐妹花里面有两位，一个是玉琴，一个是慧琴，他们唱梦田在现代的这一辈的歌坛极少有这样的水准，有机会的话，对，希望我看我们9号那天是不是可以唱这首歌？对，然后还有吗？还有什么歌吗？对，你们都太年轻哦。民歌没有概念哦。这个时候就会想到，你既然提到木棉道，因为你提到木棉道，你就会对等提到一些歌曲，比如说我们今天唱的《难》。我们唱一小段木棉道。红红的花开满了木棉道，长长的街好像在燃烧。会唱吗？深深的月徘徊在木棉道，轻轻的风吹过了树梢。那是哪？木棉道我怎能忘了？那是去年夏天的高潮。这种东西很轻快，所以它就出来很多东西。肩负了一只白背包，踏着快捷的脚步，不知道什么是天涯，不知道什么叫离愁。遥远的路途无穷尽，已经太越向前程，唱起了旧时的山歌，想起了故乡的家园。要唱起来了吗？浮云一样的游子，行囊装满了乡愁。虽然努力往前走，像舟一样入梦中。像这样的歌，对。然后呢，而且民歌那个时候就开始出现了所谓的男女对唱。对，比如说我们说最那个典型的那个公子，我王子与公主的那种。有时间到了跟我讲哎，看不到时间了，差不多了。这首歌也会很多人想念。他们说世界上没有神话，他们说感情都是虚假，他们说不要做梦，不要写诗，他们说我们都已经长大。有印象吗？李碧华、罗辑正，这首歌叫《神话》。对，好，或许他们已经存在太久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们讲到现在还出现，你们可能看到了。大家知道黄仲坤吗？现在都演什么什么世家，什么什么轮。那他是民歌手，
无人的海边，寂静的沙滩绵延，海浪拍打着海面，仿佛重复着你的诺言。在无人的海边，寂静的沙滩绵延。海浪拍打着海面，问你是否怀念去年夏天？在无人的海边，我面向着蓝天，呼喊你的名字，一遍又一遍。在无人的海边，往事历历在眼前。我期待你会出现，一遍又一遍。这是黄仲坤的歌谣，那唱这个感人，那当年海军部长 F 海的蛙人退伍，穿着一条红短裤就出来，身材壮得跟什么一样，还会在电视节目抢背。就变成一堆人的偶像。他又跟杨林唱一首歌，这就不是民歌。他跟杨林唱歌，杨林知道吗？谁来为我？有吗？你愿意讲？你愿意讲吗？知道吗？谁来为我把真相说明白？谁来为我把真相说明白？这是另外，不过这就不是。然后民歌的船后来呢，它就会出现，然后有些民歌就开始，这叫什么？这叫变成连续剧的主题曲。然后有一首歌，其实我蛮喜欢这首歌的。江湖万水千山，仗一生精彩绝艳，英雄下蛋，一生飘零，一世下命，一生是胆。江中站脚，剑气冲霄，在云间射雕，挥洒英豪，在小桥流头，杨柳树下写意，但见满楼红袖招，恩怨一挥一手。只求那朋友间肝胆相照，问此人是谁？我没想过，这首歌是后来施教授唱的，他叫《侠客》。